月18日，有网友发视频称因涉嫌性交易中介、贪污、教唆特殊暴力等9项罪名被判刑，并被韩国娱乐圈封杀的劣迹艺人李胜利现身杭州参加夜店活动，引起了不少粉丝围观。这次行程引起了众多网友的不满，如此劣迹艺人为什么还可以公开演出？3月19日，杭州市文旅局工作人员表示，此事相关部门已在调查中。若李胜利作为个人参加夜店活动，则文旅部门无管辖权。据媒体报道，有网友称该主办方最初以 BigBang 其他成员名义宣传，最终只有李胜利到场，现场还安排了保镖贴身保护李胜利。杭州12345工作人员回应称，正常的文艺活动都应该向文化部门进行备案，李胜利有没有备过案需要反映核实，处理结果需要文化部门调查以后才能知道。社交媒体上显示现场有不少粉丝还跟李胜利合了影。是的，我也刷到一些营销号还在给他洗白。大概意思就罗列一系列的这种综艺里面恶剪的这种例子前面呢会看剪一些比较真实的恶剪的案例，最后放一个李胜利被指控的一个视频，然后空口白牙就说李胜利当时的一些解释把它放来再说一遍，最后就是心疼哥哥被冤枉了，被重伤了。再看看评论区全都是心疼哥哥呀，感谢博主为哥哥伸冤呀，哥哥终于沉冤昭雪呀，我都懵了。我也很无语这让我想起了2024年5月份有消息称李胜利将定居香港，并且想在香港开夜店。大家都知道李胜利就是因为在韩国的夜店 Burning Sun 接连爆出暴力、贩毒、性侵以及贿赂警察等丑闻，才被韩国法院判刑1年6个月的。这次宣传在香港继续开夜店，无不让人想起他过往的这些争议事件。这件事让向佐，也就是咱佐哥很不爽。向佐在相关新闻下评论称，不欢迎李胜利，麻烦离中国香港远一点，还强调尤其是开什么夜店，想影响更多年轻人吗？这里是中国香港，请李胜利滚回自己的国家。好像说之前郭碧婷是跟李胜利有过一些工作上的合作和接触，应该是知道一些内幕的。也有可能为什么这么不受韩国待见的李胜利频频在中国出现？到底是什么事儿让向佐如此愤怒？李胜利自从出道以来的争议事件到底有多少？他到底能有多折腾？这一期视频我们给大家详细的扒一下。我是古言，我是紫薇，感谢大家收看人微言轻。李胜利本名李胜炫，外文名微爱，1990年12月12日出生于韩国光州广域市，韩国男歌手、演员、主持人，原韩国男子演唱组合 BigBang 成员。他是不是跟那个具赫拉是老乡？对，是的两个人不仅认识其实还挺熟悉，年龄也相仿。后面李胜利案能成功宣判，具赫拉做出了不可磨灭的一个贡献，这个我们一会儿再说李胜利在娱乐圈的事业无疑是成功的，除了 BigBang 爆火全球以外李胜利还很有经商头脑。2011年，胜利发表的第一张个人迷你专辑 VVIP 之后又在自己的家乡收购了以前就读过的音乐学院，命名为胜利学院，经营音乐教育。2012年，胜利因无法兼顾演艺事业与学业，从就读的首尔中央大学退学。这一切都显露出李胜利是一个很聪明的人。这么聪明的李胜利却没有用在正道上。2012年9月14日日本杂志 Friday 爆出了胜利在韩国的床照，并爆料他有特殊癖好，引发网友的大量关注。事后当时年仅22岁的李胜利在节目中坦言该报道的真实性，但毫不在意。权志龙因此替他下跪道歉。权志龙为什么要替他下跪他们都是一个组合的可能是怕影响自己的事业。同年9月份有记者目击胜利与日本女星久保幸奈到香港湾仔唱 K， 玩到凌晨3点才离开。久保幸奈与胜利当街牵手，又抱又亲。他还真的挺喜欢去香港的。是的。2014年9月12日凌晨3时36分，李胜利驾驶保时捷与一辆奔驰发生碰撞事故。胜利的车辆与奔驰车相撞后撞上左侧防护栏并侧翻，奔驰车上的2名人员受轻伤，胜利的肝脏轻微出血，入院接受治疗。警方调查后认为车祸不是酒驾引起的，而是过劳驾驶。2016年7月11日，李胜利从徐州乘坐高铁前往上海录制节目，途中睡觉时脱掉鞋和袜子，并把鞋搭在窗户上，睡姿有点不文明。7月16日李胜利为不雅行为道歉。2017年2月21日，李胜利遭起诉，疑似卷入与2014年歌手申恩星诈骗案有关的房产诈骗案中。
原告呢认为李胜利想要独吞投资的房地产升值的差价。2019年2月，有媒体曝光了胜利让手下职员为访韩的国外投资人招机的聊天记录。3月10日，首尔警方宣布确认聊天记录属实，并立案对胜利等人为国外投资人招机一事展开调查。胜利呢以及当时参与聊天的歌手 C 某等人全部被列为了犯罪嫌疑人。2019年3月11日，胜利宣布因为引起的社会性争议的事件太多，故而退出演艺圈。3月13日，胜利所属娱乐公司与其解约。3月14日，胜利因介绍性交易嫌疑正式接受警方调查。2019年4月1日，首尔警方确认胜利与合伙人刘仁熙，也就是韩国女星朴韩星的老公贪污资金，因此对贪污嫌疑进行了追加立案。5月14日，首尔中央地方法院对胜利及刘仁熙进行拘捕令实质审查。5月16日，胜利的拘留申请被驳回，引发了韩国公众不满，超4万人请愿要求罢免法官。8月14日，警方对胜利涉嫌海外赌博一事正式立案调查，最终胜利因涉嫌组织色情招商和境外赌博等7项罪名遭起诉。韩国警方和检方先后2次向法院提请逮捕胜利，但均被驳回。8月12日，胜利被判3年有期徒刑，并当庭被捕。胜利对一审判决不服律师方面表示将提起上诉。2022年1月27日，胜利2审获得大幅减刑，最终被判处1年6个月有期徒刑。2023年2月9日，胜利提前出狱，总共坐了1年1个月的牢房。但是你也别着急事实上李胜利从2022年6月9日才开始真正的服刑，到2023年的2月9日出狱，其实也就做了半年多一点。我感觉韩国明星这个塌房模式就像315曝光无良商家一样，就爆出来就给大家听个响，之后一切照旧了。对，是的。出狱后呢，2023年10月4日，韩国媒体爆出李胜利在巴厘岛9天8晚旅行期间劈腿2位女性，享用同一酒店、同一食物、同一大海、同一咖啡店。2024年1月22日，李胜利被拍到出现在柬埔寨某夜店举办私人派对，放话说总有一天会把权志龙带到这里，被网友怒批蹭热度。2024年5月20日，英国广播公司发布了纪录片《燃烧的太阳》，揭露韩国流行歌星秘密聊天室的女性的故事，详细揭露了部分韩国明星下药、性侵和羞辱等等犯罪行为，包括了李胜利、郑俊英、崔中训事件的调查过程。纪录片中有女生不愿意跟着胜利走，胜利拖拽她并举起拳头恐吓威胁对方。2024年5月21日，一位中国网友晒出疑似胜利的手写欠条，称李胜利于2019年9月8日写下欠条，总计欠债3.5亿韩元，以当时的汇率折合人民币250万左右。聪明的李胜利基本上是1年一个争议点，1年一个案子，他是真能折腾，像一个永动机一样，一刻也不想休息。反正能保持热度又没有什么后果，还能增加他跟同伴们炫耀的一个谈资。李胜利的经纪公司是大名鼎鼎的 YJ 公司，韩国3大经纪公司之一。这个公司就很有意思，公司的老板呢叫做梁玄熙，算是李胜利的师傅，原来也是一个艺人组合名字叫做徐太志和孩子们，组合的名字呢就很有童趣。但是这个梁玄熙本人也涉及到性招待、提供稀释违禁品、海外赌博等等丑闻，这也太邪恶了。2019年的5月26日韩国电视台 MBC 预告将披露 YJ 代表梁玄熙涉嫌组织性招待的细节。节目组呢采访了该事件的受害女性，该女性称遭到性侵并要求吸食违禁品。节目组呢还搜集了一些证据，表明2014年7月 YJ 曾设宴招待2名东南亚富豪，共8男25女参加宴会，宴会由喝酒逐渐变为性招待。第二天呢，据台湾媒体报道曝光了在 YJ 娱乐中不止胜利涉嫌性招待，就连社长梁玄熙也用相同的方法招待亚洲富豪们。此案呢，让夜店的未成年援交情况受到瞩目。令人惊讶的是援交妹中年纪最小的只有14岁。2019年8月梁玄熙在海外赌博被举报，警方呢对此展开了内部调查。这个梁玄熙也没闲着2020年8月7日，首尔西部地方法院原定于8月14日开庭审理梁玄熙海外赌博案。你知道这个判决结果是什么吗？最后判决梁玄熙1500万韩元罚款，约合人民币9万元。此案结束。2020年2月14日梁玄熙涉嫌针对举报2016年 BI 提供违禁品的 A 某进行劝诱和威胁。
逼迫其翻供。2021年5月28日，梁玄熙因涉嫌胁迫他人作伪证而被检方起诉。其涉嫌在2016年8月胁迫 A 某在接受警方调查时作伪证，让其供述BI 与毒品案无关。当时 A 某正在因涉嫌吸食违禁品并帮助 BI 购买违禁品而被警方调查。11月5日，梁玄熙出庭，就其涉嫌干预警方调查一案受审。2022年，这个案件进行了7次庭审。同年12月，梁玄熙胁迫他人作伪证一案宣判，一审被判无罪释放。YG 梁炫熙被判有期徒刑6个月，缓期1年执行。因涉嫌试图平息组合 ICON 前成员 BI 吸毒嫌疑的调查而被起诉的前 YG 娱乐代表梁炫熙出席了上诉审判。YG 娱乐总制作人梁炫熙53岁，在2审中被判有期徒刑缓期执行。梁玄熙能力之强大令众多网友叹为观止。之前涉及到这么多犯罪仅仅只是被罚了9万人民币。俗话说呢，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我看这个李胜利还得修炼他还被判了1年半呢。你看看他师傅毫发无损，9万人民币对他们来说就是洒水了。为了区这9万人民币，还开了这么多庭，连工作人员的跑腿费都不止。有这么强大的师傅顶着，李胜利当然是有恃无恐。唯一不同的是李胜利碰到了一个硬刚的人物具赫拉，所以具赫拉的自杀身亡，你就知道这个事是多么有争议性。人家拿命刚出来的。可能大家只是听我的描述大家就认为这些案件就像在别的国家一样是一板一眼有序进行的。其实不是为了李胜利能坐着半年的牢，梁玄熙能被罚9万，有人付出了终身不能生孩子的代价，有人付出了生命的代价。这其实是一场惨胜，但我觉得甚至连胜都不能算。具赫拉出生于1991年，是韩国女子组合 Kara 的成员。2019年11月24日，具赫拉被发现在家中自缢，年仅28岁。这里大家请牢记他去世的日子。具赫拉去世这一年，整个韩国娱乐圈可谓是动荡不安。从年初开始，李胜利、郑俊英、崔中信丑闻等等被曝光，到了年末，韩星崔雪莉自杀身亡。如今回头看2场爆炸性事件竟然都跟具赫拉有关。根据 BBC 曝光消息，具赫拉呢为李胜利案提供了关键的线索。当时记者江京允忙着推动调查李胜利夜店发生的多起女性受害案件，发现他们背后有人，大概率是一位内部的高层，一直用自身的势力影响着案件的进度。江京允想要通过舆论施压进行抵抗，但是苦于无法得知这位背后高层的具体身份，调查陷入了僵局。这个时候呢，具赫拉出现了。一开始李胜利案的焦点集中在了偷拍案件上，被前男友偷拍并且曝光了私密视频的具赫拉感同身受，主动联系了江京允，表示愿意提供帮助。不仅如此身为明星的具赫拉和李胜利郑俊英、崔中信等等3人都有过接触，隐约觉察出他们可能涉嫌犯罪。一筹莫展的江京允第一时间就想到了不明身份的背后高层，希望得到具赫拉的帮助，能够得知对方的真实身份。然后呢，具赫拉做到了。具赫拉的哥哥也在现场，他表示妹妹给涉案男星崔中信打了电话，打了很久，劝崔中信投案自首。崔中信也是良心发现最终对具赫拉说出了那位背后高层的名字，是在青瓦台工作的警察尹奎根。具赫拉呢把这个消息提供给了江京允，江京允还在没有人疏通关系的时候立刻做出了曝光，彻底点燃了网络舆论。整个纪录片呢重现了具赫拉提供线索的过程，平静中蕴含着风暴，同时有着挥之不去的悲伤，因为所有人都已经知道了结局。看似这种轰轰烈烈的调查，背后高层尹奎根毫发无伤，李胜利认罪了，整整9个罪名只被判了1年半，甚至提前出狱了。郑俊英呢、崔中信也认罪了，刑期一减再减，最终还获得了缓刑。参与调查案件的江京允常年遭受不知是粉丝还是水军的攻击，流产了2次，医治要不了孩子。提供关键线索的具赫拉呢也已经离开了人世。还记得具赫拉去世的这个时间吗？来回忆一下2019年11月24日。知道郑俊英崔中信是什么时候被判刑的吗？是2019年11月13日，2个日子相隔仅仅了11天。在纪录片中与具赫拉合作的记者江京允还说了这么一句话，这句话说
有人托人告诉他啊，不管谁告发都会被解决。实际上，具赫拉自杀案本来就疑点重重。记者意识到问题之后呢，还和他联系过，告诉他要注意安全。具赫拉还在回复说啊，我没事，我会努力生活的。得知好友崔雪莉自杀的具赫拉，还专门开直播表示自己会带着雪莉的信念活下去。结果不到2个月的时间啊，具赫拉就追随好姐妹而去，留下的遗书呢也模糊不明。在没有尸检的情况下啊，警方火速排除了他杀嫌疑。2020年1月，具赫拉去世2个月后啊，他的遗物被盗，其中包括了他生前重要资料和使用过的手机，这里面可能包含了很多未知的秘密。但是5年了，这个偷盗者还是没有找到。就有很多网友发声说，真的很不理解，这些人有钱有势有才有貌，又不缺仰慕者，为什么非要可着这些就是好不容易从泥泞里面挣扎着爬出来的可怜的姑娘来祸害？我感觉就是因为在筛选猎物的时候吧，就已经可以确定，这些姑娘维权呀，她的维权成本呀，还有报复能力啊、家世背景啊，都不足以撼动他们的社会地位。当年龄、阅历、社会地位都处在下位者的女性，遇到所谓来自星星的男人，他们有钱有貌有才华，俨然一副温良恭俭让、翩翩家公子的样子啊，处在上位者的这些男人呢，很大程度上会把这个男人呢当成自己的一个拯救者，认为这个男人是自己黑暗人生中的一束光啊，认为这样的男人去爱慕自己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在这种情况下，一个女生say yes 其实不需要什么勇气的，但是她要拒绝却需要很大的一个强大的底气吧。这也就是他们会被锁定成为一个猎物的原因。比如说崔雪莉啊、具赫拉呀、还有金赛伦呀，这些所有的事件里面的受害者，他们都有共同点，就是即使他们在事业上或者他们足够优秀，在事业上也取得了一定的成就，但是他们始终就无法摆脱糟糕的原生家庭给他们带来的那种自卑啊、怯懦的那种感觉，就是导致他们在上位者的这个男性结交的过程中呀，刚开始会很甜蜜，未来可期，对这个权威啊有着盲目的一种迷信，直到意识到原来他们把伤害包装成了一种爱的，这时候就已经没救了。这些女孩对于李胜利和金秀贤这流来说，其实就是最好拿捏的猎物吧。曝光这起丑闻的记者江青云说过一句话，在大池塘中投入一颗软石，如今涟漪已经平静了下来。但我们透过涟漪看到的是，这不仅仅是一起触目惊心的犯罪事件，更是长久根植于社会结构中对于女性的围猎。BBC 的纪录片完整地披露了当时偷拍女朋友的犯罪嫌疑人郑俊英的律师向鉴定公司施压的录音。我们和警察谈过了，他们很快就会到。我打电话过来呢，原因就是手机数据能否恢复对我们来说完全不重要，但是警察也表示了，最好就说不能恢复，这只是一起没必要的案件。没必要的案件，这个是从官方调查人员嘴里边说出来的，这无疑是对国家法律最大的践踏。与此同时，郑俊英手机里这份被认为已经销毁的决定性证据被备份了下来，辗转来到了记者江军营的手中。这份触目惊心的数据里有数十位女性被偷拍的视频，以及多个传播这些视频的聊天群组，其中包括了后来被捕的李胜利、崔中训等等在韩国人气如日中天的男星。随着聊天群组中对话细节的曝光，这些顶流男星们绅士外表下的丑恶嘴脸更直观地展现在了大众面前。这些群组记录了他们一次又一次使用暴力侵犯不同女性的全过程，他们不仅使用药物让这些女性失去意识，对他们实施惨无人道的性暴力。群聊中说这个女的醉得太厉害了，头都要撞碎了，还在言语中极尽侮辱，肆无忌惮地将犯罪事实作为战利品和炫耀的资本。令人讽刺的是这些看起来光鲜亮丽的男星们被极尽发达的韩国偶像工业包装成备受女性喜爱的偶像，在粉丝们的追捧之下获得了巨大的金钱收入与名望。这份名利反过来却成为他们围猎女性的资本，在他们身上攫取性价值，满足肮脏欲望的同时获得更大的利益。但事实上，他们能躲过调查，并不只是这份拙劣的证据，更多的是因为与权力系统内部的勾结。是的，你有没有发现这里面有一个最不合理的事，就是尤其在司法实践审判性犯罪案件的过程中，人们总是在审判受害者，
受害者总是要把自己痛苦的经历反复的申诉，还要把自己最隐私的信息暴露在大庭广众之下，要接受潜在的荡妇羞辱和贞洁审判。而被告呢，却什么都不用做，什么都不说。从刑法上呢讲，就是疑罪从无。如果控方无法用物质形态的这个证据或者是痕迹动机来证明存在强奸的事实呢，那么从法律上来说呢，被告就是可以无罪释放的。法律的正义和人们心中的这个正义呢，对上了就是侥幸，对不上就是一个常态。就好像上述案件里面啊，这些禽兽至今还逍遥法外啊，这些绝对不是我们心中的正义和公平，仅仅是法律上的一个程序正义。像这种原告被告在权力地位极其不对等的情况下，你要对簿公堂，真的是没有一下课上一说。一个国家的法律为什么会一步一步的走到现在，很值得让人深思。是的，我是古言，我是紫薇，感谢大家收看人微言轻。如果您觉得我们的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请订阅、转发、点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